后天就是外婆的生日了，因为我们比较忙来不了，所以我给她包个红包，等一下拿给她。给外婆发了哎呀妈，我不拿。你后天过生日，我给拿给你生日红包。我比较忙，我过2天来不到，我就先给你包个红包，你拿去买东西吃。反了呀，那收入之前你2公倍了，烟了，那就一样的不行，这个红包不一样，拿给你的。那不一样嘛。掏钱掏的。没得好多人，没得是，没得好多人，是我的一个心意，晓得吧？是我们的心意啊！你是拿呀嘛？你姑娘，提前祝你生日快乐，外婆。你姑娘那天也买点东西吃啊，没得好多人，是我们的一个心意哈。等一下，加一下，我自己。吃饭了。